那时候就是一个这么大箱子，一头是掏这么一小洞，一只手刚好能伸进去。箱子里边另外一头呢，挂了一个香蕉，中间是10几把刀，全是开了刃儿的。谁能把手伸进去，把里面那香蕉够出来，手还不拉口子，那这人就能出徒了。真的假的呀？你不是逮了那么多人吗？你自己去问问。嗨，不是，那都是您抓的，我就是打个下手啊。很多事情啊，不要光听别人说，你得自己看。谁跟你说的这段评书？你让他给你表演一个。那就都是假的了。那不是啊，他们说那贼确实有真功夫，这应该是真的吧？啥意思？轻功练好了飞檐走壁。你不是，是信号吧？你是这什么密码啊？这给贼的？别老光动嘴，多动动脑子行吗？对，拿出来，拿出来！滚！别再让我看见你啊！师傅，这是什么谜？你给翻译翻译呗。你怎么知道刚刚那个是贼？还有跺脚什么意思呀？为啥呀？到底为啥呀？所有人都在赶路，注意力都在车票上、时刻表上。这时候你一跺脚，大家都会被吓住。但贼不会，尤其是他们要下手的时候，那注意力全在钱包上，精孝练手，天塌下来都不会管的。花姐教我的。多问是好事儿，当年我就是不好意思问我师傅，靠自己瞎琢磨。等琢磨明白了，火车站的贼都已经认识我，再怎么跺脚也没用了。你聪明，会举一反三，用你的方式试试看。别动！
胸部候车室、站前广场、左腿公交站、右腿停车场。红色是重点区域。那这小人儿是警察还是贼呀？没别的了，就绿茶，行吗？哟，绿茶我喝了拉稀啊，红茶、花茶没有吗？就绿的，爱喝不喝，不喝就白开水了。你这分布图拿人体做比喻，是不想干警察，想当大夫？我这个得先分科，后诊断，再治病。这火车站没别的呀，这不就是毛细血管多吗？这小偷到处流动，到处窜，不动点脑筋不行啊。好，行，还是你们坐办公室的好啊，天天呢也不用东奔西跑，舒服。哎，谁不是干反扒出身的啊？我当年吃的苦比你少啊，我也是一身泥一身汗的，比你这味儿臭多了。哎，你什么味儿啊？离我远点！几天没洗澡了？我每天都洗澡，几天没换衣服了？那倒是有日子。回头我送你袋洗衣粉啊。有事说吧。你看啊，我换过肝，我还晕火车，但是你一声令下，我就来了。我讲义气吧。你还晕火车？这么多年我不了解你啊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，你说吧，让我帮你干点啥？我媳妇儿丢了，我想让你帮我找媳妇儿。你有媳妇儿啊？就差领证了，也能叫媳妇儿吧？老方家的闺女，你见过？你记得有一年，你跟我师傅把金角银角的师傅给抓着了，你们拿了奖金，你叫我师傅出去喝酒，给他喝成胃出血了，他俩女儿到你家门口闹事儿，拿石头把你裆还给砸了，你记得吗？人口失踪，报警报案呢，你得按正常程序办事儿。这不是想节省时间吗？按程序。你看看，你能不能给我想想办法？这么大地方，我上哪儿找人去？我不是人呐。哎，就等你这句话了。那我也不能揽这事儿啊，我又不是管打拐的。多少想想办法吧。你看，就为这小瓶子。其实啊，它就是传销。他姐喜欢折腾，以前经常从广东进些衣服，拿到大元卖去。后来觉得钱赚的少，就干了这个。但是这传销吧，基本上都是骗自己人。我媳妇儿这么单纯，能不被骗吗？就为了这个小瓶子，他连铁饭碗都舍得丢啊！哎呀，要不你怎么说他单纯呢？瞒着家里把工作给辞了。你师傅怎么样了？最近？挺好，腿脚还那样，脑子挺好使。他还让我给你带话，说如果你回大远，他请你吃饭，家里给你留着老酒呢。那你得帮我把眼角膜找回来呀，不然我怎么回去啊？
觉得这里太少了，要不怎么换个地方去喝？那你去结账啊。等我。快点儿！来。人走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我和他说你有病，把我姐传染了，我来讨个说法。你威胁我啊？啊？我能告你。太吵了，我们出去聊两句吧。你别再跟着我。我要是再盯下去呢，他肯定就报警了。但是又不能不盯，最好是24小时盯着他。我要是那伙贼，我肯定会回来找他。24个小时啊！我手里就那么几个长腿的，别的案子不破了呀，哪给他找那么多人去啊？没办法，领导，只能用这种笨办法。你要实在没人的话，我来也行。您到时候跟崔局打声招呼。哎，行，就这么着吧。啊，挂了啊。喂，那个大夫那儿得有人盯着，就你了啊。我这2天有事，你再换一个人吧。行了，你哪儿那么多事儿啊？8个小时一个班，到时候有人换你，就这么着了啊。电话你不知道接一下啊？吃饭啦？喂，丁姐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特别忙，有新产品，什么产品啊？又是膏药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单位的事儿还忙不过来呢，你着急忙慌的，还得回来给孩子弄饭呢。来，以后这就是咱们的家喽，喝一个。辣不辣？辣不辣？
200、300。几回几都不止100块。那你以后就不要吃了，你看看 DVD 你就看饱了。喂，張醫生啊，在做什麼啊？有冇時間出嚟食宵夜啊？喂，在幹什麼啊？張醫生啊？喂，張醫生啊？对呀，刚来了历程啊。峰哥。我回來啦。江醫生。師傅，跟住前面個牌請。市医院的医生让我来找你开药。这么多药啊！后边这几个是你自己填的吧？哎，前面那俩是医生写的。你不就是水土不服吗？我看你现在状态好多了。哎，那谁知道以后是不是有个病有个灾的呢？对吧？那个而且能报销，我想你别老来麻烦你。你们这个医务室，我以为到点就下班呢，平时几点钟下班啊？今天是晚了点，有点事儿。姓名：郭沫若的郭，大鹏展翅的鹏，一飞冲天的飞，郭鹏飞。37，男。哎，你这儿有没有什么营养药啊？那个就是报销范围之内的。你们北方的大夫没有交代过你吗？异地报销啊？吃药是双刃剑，好的呢是可以治病的，搞不好的是要命的。坦白说，
少了几盒我是可以补齐的，但是对于你来说，不是什么便宜都好占。你混过干，很多东西可能对你是有毒的，明白吗？鹏哥，你说我是抓你呢，还是不抓呀？哪儿发炎了？我妈最近老咳嗽，我就想给她弄点药吃。大孝子，我送你面锦旗。晚上住这儿吗？不，门关上。哦。你知道有人动过你的药？不是你动的，是谁动的？你怎么知道有人动过你的药啊？对于别的我可以不在意，但是对于药，我观察得很仔细。学校的时候老师教的。哦，佩服。要不怎么说你们是天使呢？你听到有火车鸣笛的声音吗？没有。快到了。没呢。哎呀，水喝多了，一直上厕所。中。下车后，请在安全线内行走。出站时，经由地下通道出站。需要中转换乘的旅客，请您到售票厅办理换乘手续。需要领取行李包裹。这服装城几点开门？还是以前那点儿。中。别看你的表了，看路，看好东西。恭喜發財。
我们刚出站，啊，哎，我不变啊，还是上次我说的，啊，我要最新款，你上个星期的款式我都不带看的，价格嘛就是咱俩短信商量的，对，哎呀，我要好的我就去那个13行了，我来你这里啊，你就把所有的都给我摆出来，我都看一看，把我的，对。很快就到了，啊。城管来了！城管来了！什么？城管来了！随便看看啊。啊，中。李老板，哎呦，老王这么早过来了，来了。哎呦，你看我做的什么好？哎呦，这不正好吗？全都给你清好了，太好了，账我都给你算好了，你看。哎呀，抹个零嘛，又喊我抹零，这么多年了，我每次给个贵你啊，而且我这个质量，别的地方进不到这个货的。哦，行，说说吧。你们看我干嘛？不是，我等您看完以后我再说。什么您的，赶紧说，丢那么多现金呢。他吧是这样，就是这俩人呢，从北方过来到南方来打货，回去以后再分发，每次都拿着现金，他是有规律的。为什么让李唐把这个表给画出来啊？一个是他喜欢收集数据，再一个咱能看得很清楚。你看，从99年到04年，他们每年来的日期都差不多，然后这个车次几乎一致。这你贼他要惦记上了，那规律让人摸出来了，这就很难跑了。这俩人呢，这胖呢其实是打下手的，
瘦的那个是老板。这俩人因为长期啊拿着现金有规律的交易，所以他们这个反盗窃意识非常强。就这种情况下还让贼给偷了，这说明什么呢？诸位，就这伙贼啊，他们真是挺贼的。是啊，不是这不好弄这个。讲完了啊？你这说了半天，这还是你大海捞针？得捞啊！省里市里都知道了，都在问，就这么几个人，捞吧。我扫了一圈啊，反正熟人的可能性不太大。那洪七哥把10年前不干的人都捋了一遍，没线索。大浪淘沙，慢慢淘。你说心里话，淘得着吗？他会不会就是个过路的顺手啊？反正现在就是抓着人越多，线索出现可能性就大。也只能这么着。道理是这么个道理。哎呦，这老总真是长这广场上。擦皮鞋了！哎，老板，你擦皮鞋吗？这都狗皮膏药，你来他走，你走他来，派出所拿他没名。就5毛钱，我赶火车。哎，我知道赶火车。5毛钱擦一个鞋。问10个人，9个人不答应，还干这么起劲儿。5毛钱了，我回。你说这人真傻假傻。老板，您擦皮鞋吗？我要回家了。耽误你5毛钱，就5毛钱。没什么，花姐。哎，咱花姐有啊。哎，老板，您擦皮鞋吗？擦皮鞋。哎，您试一试。我跟你说，我擦皮手对吧？来，哎，您试一试。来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的手艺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您把包放下，安安心心的啊！我这耽误您5分钟，也只收您5毛钱。我跟你说啊，穿了我擦的皮鞋，我保证您是平步青云，步步高升。哎，我真是。干嘛呢？这是？过来，别过来。擦一下。眼角膜呢？丢钱。什么眼角膜？别给我装傻！我告诉你啊，那东西有保质期，过了7天你也腾不出手，病人也用不上，到时候就重判，你知道吗？你别乱说呀！我这刚到这儿，没偷过什么病人什么眼角膜的，你别冤枉我呀！谁都跟我说是刚到这儿，头一回下手。昨天你们干什么了？说。第2看守所，石井镇潭岗村，昨天下午刚放出来的。你要不信，你可以去问。皇帝上面都说了，今天不宜出门。跟你讲了多少遍了，就是不相信科学。少废话，带走。哎，